全军出击。反正第二波兵都来了，少了三个兵，小刀锋，对不起，你什么时候生了？你怎么不说一声呢？走呗。人没了啊，小点儿，还有饼干呢啊，别怕。赶紧升个三，一上来平呗。才一层流血，他不敢上啊。哎，一 A 出 W。这没办法，看看能不能换了吧，换不了就算了，能换就把它换掉。这波阿俩指定是对的。但是他比我们多拿了小100块。像这一把就可以出可血战斧，就不用非得分离者了，知道吧？这就可以可血战斧了。每把的情况它不一样。先抠一下。E A W A 加双抠。走了，没技能了。他也没技能了，可以跟他干啊、哦，吃个药。哟哟哟哟哟哟哟！我应该不会死。但是这波我又亏了呀，这包女儿挺烦人呢。我又小亏一波兵，这小子五级了，我操，这么多兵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八个兵加一个炮车，你等着啊，老包女，你肯定是等着了。今天人没死就行，不给扣，这玩意儿怎么先出个大锤子啊？他要出什么呀？你也出可血战斧啊？我觉得你出可血战斧好像不太厉害。这怎么打，兄弟？
自己打吧。我要去野区找包女儿了，先给他们家这地方插个针眼儿，这个地方再插个假眼儿，这个地方再扫一下。好，这包女儿正好在这里。别，用不着啊！来，我杀这包女儿。直接一手跳弹过来，一出 R 点炎，我交闪来，那你 gank 我。gank 谁不好？gank 我。这刀锋感觉我们打不过他，那可不行啊！你有技能吗？拜拜！救一下！救一下！快救一下！人马，人马，小黄毛，你是女儿，杀他！没蓝了，哎他呀！关键时刻没蓝，哎呦我靠！那人马就跑了，人马。人马没血了啊！人马没有血了。插针眼儿，插针眼儿也没有用。这包女儿指定是要去打蓝，再插个眼儿。哎呀，这刀锋可挺幼啊，血可挺多呀。哎，这波 W 能中，我没想到啊。吃个药来，去这包女的蓝看一眼。直接 RW 起来 ，EAQ 再转。哎，这个跳弹是真恶心。没有这跳弹，这包女又死了。这双 buff 是我的。他们家是这边是有眼儿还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我上哪他都能知道呢？先拿个星石，还有这刀锋出装备出的好快哦。我们是321，他是230，他的钱比跟我的钱一边多，这是不应该的。我们应该比他多了100块，也不100块吧，300块。兵比我吃的多，他53刀，我59刀，他上哪比我吃的多？净扯犊子！哟，上路的瑞文无敌了吗？EAQ 提亚马特，也不提亚马特，铁刺鞭，好久没出鞭了，这波可以杀了。
这起跑开的没啥用啊，他也不打呀，关键是。那包女是不搁他旁边呢？那包女没搁你旁边，你为啥这么放肆呢，兄弟？嗯？哎呀，我操！走上去找这绿文去。假装自己去，但这波又不去了，知道吧？这波又不去了，回中路收线，给他一种我知道这边有人我不去的这种感觉，然后我们再过来。哎，这波去上路，帮青干影搞一手。上路有点难受，在卡兵线上路是个小带，瑞文96刀，我们家卡密尔47刀，这波只要把瑞文杀了，游戏就结束。你干嘛呢？你这不是作呢吗，兄弟？你的游戏不结束了吗？你早点框他，他早就死了。帮他吃几层塔皮，然后把上路的这个线儿给他推干净，早点把上塔拆了，对卡密尔来讲是一个好事儿，知道吧？这个炮车给你了，我们回中路收线去。你干啥呢？好闪 ！A 接 Q， 跟我打。哎，这乌鸦。他只要 E 不到我们就没事啊。走回家，咳血战斧了。你也咳血战斧，我也咳血战斧。我说这刀锋咋这么肉呢？那铁板鞋打不动。我也来铁板鞋。多帮着上路几波啊，再去一波上路，这波上等我，上等我啊。我摁错了，不过一样能杀，无所谓了。哎，我想按闪现 EQR 的，按照 R 上面的，连钮了，帮他把上路塔给他推了，扫一下中路，跟他说等我，等我不等。包女不敢上，没事。呀，出错了！先来个提亚马特。这青钢影，我如果这波不去，他还得被人给单杀。我们再去一波上路，再帮他一波。哎，再帮他一波。
你守塔，来再帮他一波。摔呀、啊，兄弟！这波给我下当了，有个点烟，我没想到。哎呀，我操！应该死不了。哎，可以呀、啊，这。别！往左 W。哎呦，假装往那边走，其实不言回来。哎呀，他有闪现。这要是没闪现，我们咳血战斧一回血，他又傻了。咳血战斧没回上来，哎呦！哎呀啊，小黄毛啊！那日女儿都给你就差给你端屎端尿了，那日女儿。哎呦，我这日女儿这个指的还是可以。我发现这么半天，我们才杀了六个人吗？为什么都是助攻呢？下路收波兵，这个九头蛇出完，我们得出死亡之舞。出完死亡之舞，出血圣。来，我看看你有几个。我看看你有几个沙漏，小伙子。让他炸无所谓，这波最多就来三个人，三个人我们都不怕。咳血战斧了，这波闪现确实是有点傻逼，应该直接就死，你知道吧？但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就摁了，
按就按吧。队友去打大龙去了，挺好。确实是有点控不住，控制不住。这可能就是人类。哎，我日女儿技能放的可以。俺们家这个日女儿狠呢。你回家有没有小黄毛？给我甩个大。算了，回就回吧。真的这么半天我才杀了7-8个人，我寻思我都杀了20-30个了呢。卡密人打不过瑞文的，轮他，这么老些人呢，好大。乌鸦搁这儿，下路最多来3个。没关系，3个我们不怕，打不过我们。谁给你的勇气？嗯，直接干吧。这勾引我越塔，我就没办法了。这，你说你们3个人还塔下跟我打，真是的，我天哪！出塔干呢这。2个都打不过，那不有个防御塔的吗？那防御塔相当于第4个人，怎么打？死亡之舞了还行。怎么的？这要抢个龙啊！我来了，兄弟们，先把瑞文给我杀了。可以啊，到位了。先杀这包女儿，再杀卡莎，全死了。MVP 感觉好像是没了，死的有点多。俺们家这 ADC 不死啊。这波打几个兄弟们？瑞文是3件套，我们也是3件套，但是他后边容易有队友，有队友我们好像是打不过，并且他有死亡之舞能减我们的伤，我们还没有重伤，就算了。好，这波卡莎有点装备，直接干卡莎。W 一手 AQ 转起来 ，QE 可血战斧，尽力了。人还是有点多，来个黑切吧。这时候需要一个黑切了，我感觉我跟这卡莎换其实不太合适，不跟他换了，下回。老跟我换，然后一整就来5-6个，
为啥猴子 R 不触发九头蛇，别的技能和可血都触发？不可能啊，那不是 bug 吗？那怎么可能 R 不触发呢，兄弟？那这个就是 bug。明天跟设计师提交一首 bug， 这就是 bug。应该所有技能都触发贪欲九头蛇才对劲。嗯，攻击和技能会对命中的目标附近敌人造成198，这些你看，正常其他技能都可以的话，那如果 R 触发不了，那就是 bug。周期性伤害不行啊，咱这也不算周期性伤害吧？那猴的 R 算周期性伤害吗？有没有比猴的 R 触发频率高一点的？触发九头蛇的技能？卡特 R， 对，卡特 R 算不算？卡特能触发不？